台大学造型艺术学系在彰化美术馆五楼 A 展览室举办第三届 Circle 四所大学国际交流美术展，展出台湾、泰国、韩国、日本等四个国家师生的作品，以及台湾竹山高中、大明高中、彰化艺术高中、园林高中四所高中师生的创作。借着这样的一个展出的机会，让台湾、日本、韩国、这个泰国啊，可以借着这样展览有文化交流，这个很好的机会。那这四个国家，大家了解，在这个饮食啊，这宗教方面的佛教啊，还有宫廷文化，有很多类似的地方。但是大家也发现了，这四个国家在气候了，在自然环境了，在历史的发展了，也还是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看到设计师走出了这个第一步，那我觉得非常的开心哦，那我也非常感到非常骄傲，以及邵云熙这位老师。那么各位欢迎，如果有时间可以来大家看看，其实邵云熙他们的工坊，他们实作的一个场所，其实是在台湾来看是其实是很漂亮的。那么有很多优秀的老师，那各位高中的校长，到现在有各个岗位，如果你有需要的话，老师在支援其他教学方面，我觉得大学本身来讲，除了这个展览，还有个社会责任。策展人台大学造型艺术学系日本籍老师吉田敦指出， Circle 是由四个国家、四个民族、四所大学组成，代表四国师生创作源源不绝。里面的牛的骨架是我设计的，三个设计都有我的骨架，可是外貌是他们自己设计，然后他们最后倒转贴上去，或者纸边贴上去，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出现了。那我觉得非常有趣。然后牛的力量啊，是今年是牛年嘛，啊，所以牛的力量是好像很强。然后人类很喜欢牛。作品名称叫做选择我不听我的，为什么总是这样？就是其实这里有三颗眼睛可以看到，他们其实都是自己，只是一个是本体，另外两个就像是心里的另外一个自己。他们在就是心里在选择上，他们两个就会不断的缠斗，去对抗对方。只是他们其实都是本身的自己，他们是会在选择上一直不断的去阻扰对方，然后使得就是本体的自己就是会越来越痛苦，被缠绕的越来越挣扎的喘不过去。是除了我们原先的四所，包括那个泰国、韩国还有日本的那个大学之外，我们还特地邀请了我们这个在台湾本地的四所高中来一起共同来参与。那这样子的话，就可以把学生对于那个创作的那个作品，能够更好的跟国际的有一个很好的一个交流。活动即日起到31号，欢迎大家踊跃前往观赏。